涂老师，所有轻松的背后都是沉重，所有沉重的背后你都可以把它转化得很轻松啊，生活就是这样嘛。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。亲爱的，我之前做那些也不对，我向你道个歉。也希望你想想咱们的过去对你的好。来，请关门。好了，女生刚才给我们留了一个扣子，说让我冷静一下，还是按我们来之前的一个约定，那男生是会坚守呢，还是会留下呢？请开。还等他吗？还追他啊、哦？还追他啊？能克服老师们说的那些问题？我刚才也想了想，确实也对，没必要跟这个面子过不去。你还是问问自己爱不爱他吧。谢谢你，请回啊。谢谢。好了，看了一段三年的恋情，用他们自己话说，过去我们很幸福，为什么真的我们要结婚的时候，我们的情感出了问题？过程已经给做了一个最好的一个回答，这就是因为他们不仅仅要面对浪漫的爱情，同时还要面对现实的生活。